突然一阵强风，搭好的棚子都快被吹垮，工作人员赶紧一人抓一边，用身体重量固定。但没想到这强风猛烈，几个人忍不住放声尖叫。来看一下当时情况。救命啊！风太大了！好，事发在高雄梦时代前面的广场，这是一档在高雄录制的运动型竞赛综艺节目。录影前一天，节目组工作人员好不容易搭起棚子，却刮起大风，让他们吓得赶紧护住场地。大家苦中作乐，并表示原本兴高采烈的远离低温下雨的台北，没想到迎接他们的是冷风吹来吹去的高雄。影片发上社群平台，不少网友也留言好好笑，他们已经提前在健身了，也意外掀起话题。